当我们来做这个用系统拆解的方式来做你的专案的时候，你的专案会变得比较简单哈。所以当一开始我们完全没有任何 idea 的时候，我们可以把你的大专案啊，把它拆出来小的部分啊，像大鱼吃小鱼的游戏，里面就会有小鱼，会有大鱼，会有天敌，然后会有计分的条件啊，计分跟胜利失败的条件，还有后面的布景啊。那初步规划我们先做这样，那之后都是还可以再增加或缩减的哈。好，那我们就来一一的来破解每一个小的系统啊。首先小鱼的部分呢，我们应该一开始会让它就是小鱼会自己在海里面游来游去啊，所以我们可以先做游来游去的部分。好，那所以我们就把我们的 Scratch 打开，好，先来找一只小鱼。好，有了小鱼之后呢，我们把大小改变一下，然后我们要让它在海里游来游去，那么所以它一开始就要移动。好，那我们不要移动得太快，让它一次游个一次移动四步，然后因为它要乱游哈，乱自己自由自在的乱游，所以我们需要让它有一个旋转的动作。那这个转向的动作呢，因为是不定向的，那所以在转的角度这边就需要一个乱数。好，那各位可以去尝试一下。好，我这边呢就直接设定15到负的15度，好，正负15度。那负的旋转角度就是往相反的方向的。好，那这个动作呢就让它一直重复无限次的移动。好，那我们就试一下。好，那你就发现小鱼会就是乱游一通哈，那这边有一个小问题，就是它碰到墙壁之后会卡住，那所以我们还要去找一个啊碰到边缘会反弹，啊我们把它加进去哈，所以它一边移动一边会侦测，如果碰到边缘它就会弹回来，那这样它就可以在海底世界里面自由自在的活动，啊好，那这个我们就解决了第一这个小鱼系统的这第一个部分，所以我把它做一个标示。表示这个地方我们做完了。那接下来呢，你可能要去做，它要侦测一下有没有被大鱼咬到，对不对？但是在做这个小小的系统之前呢，你大鱼还没有出现，好，所以没有出现就没有办法侦测它被咬。所以我们再来想一下，我们会切换到这边来想一下大鱼的模组。好，那大鱼呢，首先大鱼你要能够控制，因为这是你的主角。好，那能控制的话呢，至少第一个你要能够滑鼠要能够移动那一只大鱼，所以我们让大鱼呢先来做大鱼移动的部分，那让它可以跟着你的滑鼠做移动。好，所以我们切换回这个地方，我们来找一只大鱼。好，找到，我们找鲨鱼了哈。好，那鲨鱼要跟着你的鼠标来做移动，所以它得面向鼠标的方向，面向滑鼠游标的方向，然后一次移动几步。那这个几步呢，一定要比小鱼快哈，不然你会吃不到小鱼。好，那同样的，我们也让它一开始就一直重复的做这个事情。好，当你点绿旗，你会发现，你的滑鼠移到哪里，你的鲨鱼就跑到哪里去。好，所以这个部分就暂时可以，但是你可能会发现有一些小 bug 哈，这个是因为你的移动，你鲨鱼已经移动到你的鼠标了，可是它程式依然持续的在执行，那所以呢它就会再往前移，那移回去移过去之后又超过了，超过之后呢又面向鼠标再游回来，好，所以会一直有这样的动作，所以我们做一个小小的修正了哈，就是让它当它小于这个移动距离的时候就不要再动，但是呢如果超过移动的距离才要动，所以你这时候会有一个控制的部分，就是如果超过这个距离，所以它要检查到鼠标的距离嘛哈，所以侦测到有没有到鼠标的距离，
啊，倒鼠标的间距哈，啊，所以如果倒鼠标的间距呢小于是运算，啊，大于了哈，大于倒鼠标的间距如果大于，一定要大于上面这个数字了哈，那我们10也可以哈，不用那么准，然后大于10，大于10才做移动，所以你把这个移动拿下来，再放上去。所以如果没有大于10它就不动了，好，嘿，所以它就不会再串起来串起来中风。好，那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就解决了。好，那所以这个地方移动的部分我们已经解决了，做个标示。然后再来呢，因为等一下要吃小鱼嘛，那所以它嘴巴要能够张开关起来，那张开关起来呢，开合控制呢我们是利用它的造型的切换，那么所以在鲨鱼这边我们要去检查它的造型的切换。好，那么造型的切换呢在左上角这边，我们看到这边鲨鱼呢目前它有三种造型，当然没有的话你要自己做了。好，那所以既然有三种造型，这个 V 呢，V 是张嘴的，所以我的习惯呢会把这里改一下，这样子我在写程式会比较好控制，比较好设定。然后 close 就是闭嘴，所以张嘴闭嘴。那么所以我回到程式来，一开始我希望它的外观是闭嘴，是张嘴的，是张嘴的。那所以我就把外观一开始造型切换成造型，要开嘴 open。 好，那么什么时候要闭嘴呢？就是做咬合的动作，当然就是滑鼠按下去的时候，所以我要去侦测，记得侦测都要伴随重复执行，它才会一直做侦测。好，所以我要去侦测有没有闭嘴巴，那有没有闭嘴巴就是有没有按滑鼠了，那所以我们去看看有没有按滑鼠的按钮，滑鼠是不是被按下这里，所以如果滑鼠被按下我就要闭嘴巴，所以如果怎么样就怎么样，如果滑鼠被按下那我就闭嘴巴，闭嘴巴是切换造型嘛，所以我就把造型这里改成 close， 闭嘴巴。那闭完嘴巴之后呢还要张开啊，才会有那个咬合的感觉，所以闭完嘴巴还要张开。那张开的时候呢，这中间从闭嘴到开嘴最好有一个等待时间，这样眼睛才看得到，不然程式呢跑得很快，跑得很快呢如果你没有等待时间看不到你闭嘴那个动作，好，那这一件事情要一直侦测，所以我们放在重复无限次的循环。那么所以这时候当我的鲨鱼呢，当你一边移动了，当你按下滑鼠的左键，你就看到嘴巴会咬下去再张开，咬下去再张开，有没有？好，那所以这个部分呢，鲨鱼的张开嘴巴跟关上嘴巴就是咬合的动作呢，你就可以处理，就这个部分就可以处理完毕，暂时先这样。好，所以我们也加了一个好，那所以这个能控制的部分嘴巴就可以被处理掉，那再来呢，好，那鲨鱼已经可以这个咬合了，那可以咬合的时候呢我们就来看看，如果它咬下去的时候，这时候目前你的鲨鱼在咬小鱼的时候小鱼是没有反应的，你怎么咬它都没反应，因为你还没做那个反应的部分，所以接下来我们回到小鱼这边，它要侦测有没有被咬。那有没有被咬这一件事呢，你要检查几个事情。第一个，如果它碰到鲨鱼的嘴巴，这一件事情，那碰到鲨鱼的嘴巴呢有几种方式啦，因为我们鲨鱼嘴巴是一直都存在的，那所以你如果碰到鲨鱼的嘴巴呢，随时都可以碰到，那随时都可以碰到的话，如果碰到就死掉好像不太合理，那所以我们就会
希望它在鲨鱼嘴巴闭起来的时候，就是咬合的动作的时候，那时候才开始算数，所以我们要去侦测它闭起来的动的那个样子。但是鲨鱼的嘴巴在闭起来的样子呢，跟张开嘴巴闭起来的样子，这一件事情是没有办法侦测。好，我们来看一下侦测这边，它有碰到鼠标，有碰到什么颜色，好，碰到什么颜色，碰到什么颜色，这几个都是可以侦测的，那就是没有闭嘴的侦测。那怎么办呢？那我们可以在闭嘴的这个地方，我们在嘴巴加点东西，让它有不一样的颜色。好，那所以我们就在这里做一下画。好，我先画一，我就画一个那个咬下去有那个咔嚓爆炸的那个图案。那这是向量图哈，向量图，所以我们把它改成节点编辑啊，那我就可以多一个节点，就可以拉。好，那这就是一个爆炸的图案，对不对？好，那爆炸的图案呢，我加换一下颜色哈，我填满部分把它用成红色。哦，那外框呢就不要也没关系哈，好，外框就不要。好，那这样子呢就会有一个爆炸的图案在这边哈。那当然你如果比较美工比较精细，你可以再加一层黄色哈，这样比较漂亮一点。那我们今天赶时间，好，好，那就是说我咬起来的时候嘴巴会出现这个红色的部分。那我回到程式哈，本来呢，张嘴是这样子哈，那现在嘴巴关起来，变成有一个咔嚓咔嚓这个咬合的动作。好，那所以呢，我就可以去控制说，当我的小鱼，小鱼碰到嘴巴的颜色，那就是有侦测到被咬到。好，所以我们小鱼呢就要来做这一件事情哈。好，如果碰到那个颜色就要死掉，对不对？好，所以如果碰到那个颜色，碰到就是侦测。好，碰到颜色，那这颜色呢要去找刚刚那个颜色嘛，哈，所以我们把鲨鱼的造型先切换到刚刚那个颜色。好，再换回来，换到小鱼身上，那这个颜色我们把它挑一下。好，这边有个滴管哈。好，这边滴管点一下，然后去点这它嘴巴的颜色。好，点到之后呢，它就是侦测到这个颜色的时候就会动作。那小鱼碰到这个颜色要死掉嘛，哈，所以呢，死掉在电脑里面来讲就是隐藏。好，所以它的外观要做隐藏的动作。那当然，如果你要记得一件事，哈。如果说它的外观有隐藏，你记得一开始要让它外观显示，不然的话呢，你可能玩着玩着哈，当那个小鱼死掉之后，下一次你再按那个 action 的时候呢，它不会跑出来，因为它被隐藏了，所以你要记得这件事，有隐藏一开始就要有显示哈。好，那么所以我们隐藏了之后，就是死掉之后呢？就 game over 了吗？你可能要重生，对不对？不然下一只就没得玩了哈。那所以我们通常会在等待一个时间，等待一段时间。那这个时间也可以用乱数，好，那一秒到，假设0.5秒。你这乱数表里面如果有一个是小数，它就里面可以取的都可以是小数哈。如果你两个都是整数，那它取的就会是整数哈。好，所以它等待一段时间之后呢，它可以再显示。这个显示的意义就是下一只了哈。好，同样你有任何的控制条件的选项，记得哈，有侦测就要一直伴随着重复执行。好，那么所以现在我们就解决了小鱼侦测有没有被吃到的部分。好，我们来试试看。好，吃到了，小鱼就不见了。好，那到五秒之间，它可能会随乱数的时间再度产生哈。那产生的时候已经不在原位了哈，因为它还是在游动。好，它游动的部分仍然在进行哈。好，所以这样子呢，你就可以
解决哦，刚刚这个侦测嘴巴的颜色，刚刚我们也解决了，对不对？哦，然后死掉再重生也解决了，那所以这个就是等于说小鱼已经有办法侦测是不是被咬掉了，哦，好，那当你做完这两个你原先预设的这两个部分之后，然后完成侦测有没有被咬到的部分，然后再来呢，你刚刚游来游去也做出来了，那整个小鱼的部分是不是就做完了，哦，是不是就做完了，所以那这个小鱼的小系统其实就已经完成了，哦，完成了。那如果说之后要加什么，那再说，哦，基本上这小鱼的系统就完成，哦，那所以我们依照这样的方式去把你的其他的小系统一一的去把它完成，那整个完每一个小系统都完成之后，其实你的大鱼小鱼游戏就已经做好了，哦，所以这个就是利用系统分解的方式，哦，去在实际在 Scratch 里面的应用，哦，所以它真的是一个很好的办法。